梅亚这个时候九个月大，正是爱玩好动的年纪，动作灵活敏捷，几秒钟就爬上树。活动量这么大，食欲当然很旺盛。黑熊虽然是台湾最大的食肉目动物，但是杂食性的它们吃的东西80%以上都是植物。植物充足的时候，看到动物似乎也不太会心动。没有天敌的自信姿态，直到量体重的这一刻，才流露惊慌神色。女生嘛，谁喜欢量体重？但是从奄奄一息的4公斤，长到头好壮壮、毛色乌亮的40公斤，真的是台湾的保育奇迹。梅亚是台湾有记录以来第一头和妈妈走散、落单之后被救伤安置的台湾黑熊宝宝。熊趴在上面，然后看起来状况没有很好，好像还有看到苍蝇在它附近盘旋打转。我们就想说，要么就幸运的妈妈就把它带走，另外一个就是交给山神去安排。梅亚在花莲卓溪乡的南安瀑布被游客发现。保育巡查员原本希望熊妈妈能回头找她，带她回家，所以封锁了现场，驱离了围观群众。但是苦等2个星期，就是等不到母熊出现。当时才3个月大，还没断奶的熊宝宝无处可躲，瑟缩在桥墩下吃烟蒂垃圾果腹。保育人员赶紧投石救援，眼看小熊越来越虚弱，林管处最后决定把熊送到台中乌石坑的特有生物研究保育中心，交给被封为黑熊妈妈的熊类专家黄美秀代为照养。为了避免梅亚过度依赖人类喂食，藏食物也是训练小熊独立的方式。各式各样的野果啦，那就会到处藏。到处藏其实也就是让它愿意自己去找食物，跟在山上的情况是一样的。所以那我们也不会尽量不会丢地上，那可能就是藏在树上。那个食物如果时常是在树上的，我们就会尽量藏树上。除了觅食、猎捕。避敌、自保，各项求生技能都得精湛熟练，才能重返山林。他的求生技能已经 OK， 另外他够大，遇到危险可以跑掉，是指说如果遇到其他的公熊要攻击他的时候，他可以跑掉，而且速度要够快。可以，所以出去的时候体型不能太小，胆子也不能太小。出去的时候体型要够大，啊，够健康，啊，遇到别人欺负你的时候可以跑给人家追。接下来就是，遇到人不要靠近 ，say no no， 这样子其实就差不多了。切断与人类的情感连结，也是熊类的生存之道。在它真正回野外之前的最后一个月，我们会跟它来个断舍离。研究人员会设计一些方法，让不同的陌生人靠近熊、下熊，
惊扰它，让它受到惊吓。那这个其实有一点点残忍，那但是你为了让它进到林子里面之后不会主动靠近人，这一刀，这个断舍离一定要的。最开始的五个月，小熊先安置在笼舍，照养人员也能近距离观察。就是在这个时期，黄美秀发现梅亚已经能够循着记忆在树上自己筑巢。这些鞭炮啊，就是等一下要来吓小熊用的。那为什么要吓小熊呢？就是在它野放回山林的最后一段期间呢，只要看到人，然后我们就丢鞭炮，让它把人跟很不好的感觉连接在一起。所以以后它进到山里头呢，看到人它就不会靠过来，会躲得远远的。这也是它最后一段野训过程当中最重要的一个训练。所以我今天就是来当坏人的。刚才还有点舍不得这样吓他，但是老师说一定要让他想到人类就是很不好的感觉，这样以后他也放回森林之后才有办法活下来。所以这种很残忍的时间一直反复不停地做，到他根本连下来的勇气都没有才是成功。其实这野化训练呢，都还不算是真正的挑战，真正的挑战要从梅亚野放回山里之后才开始。当然，这个挑战不是说它的求生技能好不好，而是我们人类到底有没有这样的作为跟决心来保住它的安全。该是说再见的时候了，未来如果再相遇，希望你别来无恙。成功的野放，长期来讲，甚至包含它能够传宗接代，对野生的族群有贡献，不是放出去就好了。所以如果考量对保育有贡献的野放是这只熊还能够生小熊，那这个时候它就必须除了要吃的健康养活自己之外，也要有能力不要被外界的环境所伤害。那外界的环境最主要的因素是人为干扰，那可能有陷阱啦，或者可能会有非法狩猎啦，猎人看到熊会不会开枪呢？那这一块其实反而是我最担心的。但是我们也有一些把握，因为部落的人希望他回家，我们希望部落能够动起来，在起码在小熊所活动的地区，那部落能够释出善意，有一些部落都已经说，我们要让小熊平安的回家。想告诉大家，小熊在我们把它带回山下之后，目前把它照顾成这个样子，希望让部落的大家可以放心，它目前状况安好，但是也应该要回家了。希望它回卓溪乡山区的，举手。有。卓溪是目前全台湾熊有越来越多的地方，只有这个地方，甚至都下到这边来。这个其实是一则是祖灵的保佑，二则其实是部落的人共同努力包容熊的结果。我们给自己掌声一下好不好？